那么今天是第5天的课程。首先要问候所有在法会现场的，还有透过网络的观看的聆听的这些法友们。本来是今天最后一天的课程，但是更本来的计划呢，就是6天的课程，所以我们其实是回到了最开始的计划。所以呢，明天呢才是第6天啊，这个最后一天。那么到明天课程就结束。那么今天要讲的呢，解脱庄严论的主颂主文还是跟昨天一样，所以就不再多念一次。那么昨天讲完了这个饶益有情的11事哦。那么今天呢，还是会继续讲解跟饶益有情有关的一些内容。为什么这次会花比较多的时间在解释饶益有情戒这个部分呢？主要呢，是因为菩萨他最主要的一个行持是什么呢？就是利益众生。那么菩萨的每一个心念、行动，甚至是每一次的呼吸呢，都不是没有意义的，更不能是违背利他的。可以说，菩萨的一切所思所行所拥有，都是为了利益众生。要能成为这样的一个菩萨啊，如果就只是做些帮助众生的事情，这是远远不够的。更重要的是什么呢？你必须要明白利益众生的方法是什么，而且要精通这些方法。所以这就必须透过不断的闻思修，还有你也必须透过实际的不断的在生活中利益众生的实际去利益众生，累积经验啊，你才可能精通知道什么方法对于众生是最好的。不然如果自以为是的觉得这样做有帮助，那样做有伤害，自己在那边想，那么固执己见的这样去做的话，不仅无法帮助到众生，还有可能造成伤害。事实上呢，觉得自己的想法和认为才是对的，然后丝毫不顾他人的想法和感受的话，这本身就是一个自私的行为。还有的情况是，如果是为了利益众生哦，口头上也这么说，但其实却不自量力哦，无视周遭的现实情况，也不顾自己身心健康的状态，结果呢，不吃不睡的，这样也是不行的。有的时候，其实照顾好自己的健康啊，无论是身体的健康或心理的健康，照顾好的话，这本身就是在利益众生。就像《入菩萨行论》中也说到，身心俱疲时呢，
战舍为久计，事成应尽舍，续行于善故。所以这在讲的是同样的意思。那么，所以今天接着呢，我们主要讨论的就是你在利益众生的时候，轻重的一些关键是什么？还有适当的时间、时机，还有时间的长短，如何能够带来利害等等情况呢？这有叫做利益众生时的9种观察。那么，首先9种观察是哪9个呢？第一个是观察自他，再来观察利害的大小，第3是观察众生的优劣，第4个是观察众生的多寡，第5个观察此生与来世，第6个是观察戒律与不善业，第7个是观察布施之兴衰，第8个是观察众生的种种欲心，第9个是观察自法的兴衰哦，有这9种。首先第一个是观察自他，我想简单的讲解一下。观察自他的意思呢，首先就是如果说你直接或间接对自他有利的话，那么你就应该去做。再来，相反的，如果对于自他不仅没有利益，而且是有害处的话，就不可以去做。再来，如果对自己有利，但对他人有害的话，那也不可以去做。所以这句话的意思是说，这时候你更要有智慧做判断，然后视情况而定，到底他的谁重谁轻哦，哪一个是重要的？这时候你都必须好好的去做判断。就像是入中论当中，入中论自释当中有提到，诸佛世尊如大药树，给己无量果，则于彼嫩芽等有因历历爱护。这句话是说，如果我们要种植一棵这种药树或者说苹果树吧，首先从树苗开始，你就要好好呵护照顾，那么之后才可能长得好，结出果实，然后大家才吃得到苹果。就像这个比喻一个初学的菩萨，他的发心呢和这种勇气呢，就像幼苗一样，是很这个脆弱的，甚至随时都可能消逝，都可能坏灭的。所以一个初发心菩萨一定首先要好好呵护他的发心和勇气，也就是好好守护好自己因为自身就是利益众生的一个资产，最重要的资产。所以你好好的守护自己的话，其实这就是在利益众生。慢慢的，如果成为了一个都得到了稳定的菩萨，譬如说到了圣解型的菩萨，也就是加行道的菩萨，那么他会比较看清自利，而尽量的以利他为重那么再更进一步，如果到了登地的菩萨了，那么他们就是完全一心的精进于这种利他的各种的行持上了。所以这里你会看到，你要观察自他的情况而做而行利他之事第二个是观察利害的大小。所以一个菩萨呢，无论他做什么样的行为首先如果直接或间接对众生有大的利益的话，而对自己的伤害很微小的时候，那么就要没有疑惑的去行利他的事情。再来，如果对于众生的利益很小，
对自己的伤害是极大的话，那么不去做呢也是可以的。再来，如果利害大小是相等的时候呢，那就视情况而定了。在这里你会看到有这么一个词哦，我们会说给予众生利乐哦，有这样的词。所以就是利益跟安乐哦，这两个合起来叫利乐。所以如果解释一下这个字，首先利益它指的是暂时的，那安乐呢通常指的是长远是就近的。所以举个例子来说，过去我们的祖先或者说古人为我们留下了许多遗产，像是这些珍贵的遗产，像泰姬玛哈陵啊、布达拉宫啊等等但是呢，反省一下我们自己，为后世的人带了什么呢？留下的就只是如同须弥山高广的垃圾留下来。我们现在还在不断的制造出这些垃圾。我觉得这是一种不负责任的一个情况，也没有想得很远的一个情况。所以我觉得我们应该要为了利乐也就是有时候要想得长远，不能只是自私的想到自己这一代人的快乐，要留给未来的世代一个干净美丽的一个地球的话，我觉得这是我们所有70亿人的这个责任尤其我觉得我们现在21世纪真的是一个很重要的时候，因为未来到底是苦还是乐，是我们现在就要做抉择的这样一个重要关头了。所以就像是《律仪20颂》当中有提到，为自或为他，无论苦与乐，有利皆当作，不做无利的乐。所以如果我们要在短暂的利益和就近长远的安乐上去选择的话，那么长远的安乐是更重要的。我觉得我们不仅是要认识这样子，而且要实际这样去做，要想得长远，同时所做的也是要长远的去做。我们不要搞错了这些什么该做，什么不该做，然后要正确的做取舍。第三个是观察众生的优劣。那么从文字上去直接解释的话，举例来说，我们会说人和动物在出生上本身就有一种优劣之分，还有凡夫和圣者是在政务上有优劣之分，还有居士和出家众在戒律上的优劣，还有声闻和菩萨在发心上的优劣等等这都是我们要观察要做决定的就是当你在利益众生的时候，看到因为有这样子的不同的优劣的情况，而看抉择要怎么帮助，或者要帮助谁。一般来说，我们说一出生为人，很自然我们身边你周遭就会有几种人，一种是你熟悉的，一种是不太熟悉的，还有一种是陌生人。所以这是很自然的，本来也不是个问题是有你认识的有亲疏之分的。但是对于一个菩萨来说，是没有任何亲疏之分的。
他没有什么这是我喜欢的，那是我不喜欢的，没有。他对于尽虚空的众生也好，或是同处一室的几只昆虫也好吧，他都能够一视同仁。因为对于菩萨来说，只要是生命，有呼吸的生命哦，都有着同等离苦得乐的这样同样的权利和一种自由。他们的苦乐和自己的苦乐重量是一样的，质量也是一样的，是没有任何差别的。所以菩萨无论做任何的事情的时候，或者遭遇到任何苦乐的境界的时候，身为一个菩萨，他都不会忘记这个重要的一点，就是众生的苦乐重量质量是一样的。如果有准备时才想到，不得已时忘记了的话，这就不是一个菩萨了。然而回到现实面哦，当你真的在帮助众生、利益众生的时候，的确有很多情况是你马上要做决定的，要视情况而做调整，要思维的，不就是那么简单的哦？反正是对的就该做，不对的就不该做，没那么简单。或许我们会的确去询问很多很多人的意见，但是最终还是你自己要做决定。所以你还是要透过自身的经验，比如说文思修的智慧哦，才能够做下决定的。所以不是那么容易的利益众生，不是像说去菜市场买个菜那么简单，或者去餐厅选择说我要吃馒头呢，还是我要吃这个吃另外一个菜呢，等等，没那么简单。所以是选择亲人还是敌人，是要考虑到大众的利益还是个人的利益，或者是要选择真理，还是选择真理的另外一面，还是要选择某个教派，还是是要选择上师，还是要选择护法，甚至到底是我要买米还是买糌粑，吃米还是吃糌粑等等，你会看到很多很多的决定哦。在这个中文当中有这么一句话说：“养兵千日哦，用在一时。”所以为什么要花那么多的时间去训练培养这些军人呢、士兵呢？就是为了用在一时这个战争的时候。所以同样，我们学了那么多佛法，读了那么多经论，紧要关头时如果没用上的话，那么就像密勒日巴说的一样了，不是甚深开遮法哦，博学多闻有何益哦？所以真正到了紧要关头的时候，我们更是要谨慎，要小心，要真的用上你所学的，这是最重要的。不然平时好像都很好啊，很会说，然后也很会讲，说得很好，讲得很好，但真正是要关头上要用得上才是重要的。再来第四个是观察众生的多寡。一般来说，首先，如果对多数人有帮助，而对少数人有害的话，那么这时候你就要选择对多数人有帮助，所以你可以这么去做。再来，如果对多数人有害，但是对少数人有帮助的话，是不可行的。再来，如果得到利益和受到伤害的人的数量相同的时候，该怎么办呢？这时候就要用善巧方便去做抉择了。事实上，我们想一下双方面都只有得到利益而没有伤害的情况，几乎是不可能发生的。所以到头来呢，你还是要自己要用智慧去做决定、做判断。举我们现在这个地球，
环境哦。很难过的一个情况就是，现在可以说是人类统治了这个地球哦。但人类很自私哦，总是把自身的快乐和利益作为优先的考量，然后随意的去这个屠杀啊、伤害其他的这个砍啊、杀呀等等其他的昆虫或动物，然后对于这些动物的栖息地呢，大自然呢更是肆无忌惮的破坏。你会看到现在地球上几乎到处都有这样的一个情况的时候，那么如果有一天你自己在伤害人类和动物的性命这两方你要做抉择的话，你的选择是什么？会是什么？现在就应该想一想。如果譬如我问你们一个问题，问了这样的问题，你会怎么做选择呢？你会因为人类而牺牲动物呢，还是为了动物而牺牲人类呢？还是呢，你是为了大多数而牺牲少数呢？如果你是这样讲的话，我是为了大多数嘛而牺牲少数。但是我们看看前阵子有这种猪瘟、鸡瘟这些流行的时候那么人类很紧张的，然后把成千上万的这些猪啊、鸡啊都活埋，然后焚烧等等。这么样的行为，到底是为了多数而牺牲少数呢，还是其实是自私，为了人类而牺牲了动物呢？这是我们该想一想的。再来，我们可能这个编出一个例子。举例来说编一个例子来举例有一台车子它失控了，然后你就是那个车子的这个驾驶，然后你开着，但是车子失控了，然后因为它失控了，所以它的那个刹车是没了的。那所以接着前方只有两条路，你停不下来。那一条路上是很多人，那么一条路上呢是只有几个这个，比如说修路的工人吧。所以你因为刹车失控了，所以你必须选择其中一条。如果选了第一条，那么会死很多人；选择了第二条，只会牺牲几个人的生命。那你会怎么做决定？而你呢？时间很短暂，你没时间去请问上师，或者请上师帮你算个卦你没有这样的时间，你可能就只有几分钟，甚至几秒钟的思考时间，那么你就要做决定了。所以这个例子，当然这是一个比较极端的一个例子通常不太可能会有这样的情况我们也发愿不要有这样的情况发生但毕竟是个例子，它可以帮助我们做一些思考。主要我想说的就是，或许这样思考之后，你会知道利益众生真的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首先，平时我们对于利益众生
其实并没有那种如救头燃的，好像头烧起来的那种急迫感，没有的。所以我们慢条斯理的，可能喝着茶呀，或者说晒着太阳，然后呢，茶余饭后的时候，就跟别人在那边说着，然后这个炫耀着说，我呢，规划呢，下个月呢就会要到美国去喽。在美国呢，在有某某中心呢，请我去上课，他们所有这些课程呢都规划好了，然后还在那说着啊，几个星期后呢，又有一些欧洲的弟子会来请我呢讲解金刚总持七行文。除此之外，我其他时间倒是蛮空的，并没那么忙。会这么说。但我记得密勒日巴大师道歌中是这么说的：心底深处起悲时呢，我见三界诸众生如处火宅红炉中哦。你看到密勒日巴尊者真的内心深处升起大悲心的时候，他看到众生是如处这个火宅当中的，所以他会急着无法在一刻忍受的不去救他们哦，他一定急迫着马上的现在的就去赶快要把他们救出来。所以尊者你看到他是这样形容的，所以一个菩萨是不可能悠悠闲闲的在那过日子的，是不会的。所以呢，我们现在就应该好好思维一下哦，应该用什么方式帮助众生，还有在实际帮助别人的时候，如果发生了上述的一些情况，你该如何应对，该如何做抉择等等哦。这些都是我们现在应该要准备、要去思维的。这就是这个观察众生之多寡啊等等上面等等利益众生时候要做的一些观察跟思维。那我想今天大概就讲到这里，那么明天呢会再讲多一点。那么因为明天最后一天嘛，也是很多还没讲完的，就是该讲完哦。所以之前呢也说了嘛，就是这一次要把第11品都讲完。所以呢，所以我想今天可能就少讲一些，那明天再多说一些。那么，所以接下来喝完茶，大家回来呢，又会有法会哦，做课诵，会念诵21度母赞等等。主要我们也透过念诵回向给自他一切众生，各种内外的障碍能够平息，回向这个佛教能够兴盛，也透过我们的祈愿回向所有的佛教的这些大德大师们能够长寿住世，同时也回向这个僧团呢能够和合，能够兴盛。还有尤其现在哦，在主要在这个中国国内发生的这些这个新冠病毒，还有遍及到现在世界很多地方的这个病毒呢，都能够很快的消失哦。那么很多这些患者呢，也都能够赶快康复，还有在这个尽力照顾着患者的这一些医护人员呢，
他们也都能够平安，那他们的一切救护的行为也都能够顺利，能够圆满。总之，回向一切众生身心都能够健康、快乐。所以，当你们在念诵度母赞的时候，可以这样子发愿跟做回向。那么明天，就会是最后一天了，所以其他就明天再说了。今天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